这个小伙天生痴傻愚钝，连师傅都有些对他看不上眼，扔给他一只章鱼就打发了他。哪知小伙另辟蹊径，张牙舞爪演化拳法，通过模仿章鱼的动作，竟自创出一套章鱼拳，粘贴碾打，有模有样，俨然是上乘的贴身缠斗技法。小伙名叫阿仁，本是小镇武馆的少爷。他有一个朋友名为阿祖，平生以耍猴戏卖艺为生，走南闯北，倒也有几分功夫在手。阿仁整日插科打诨，不学无术，每次打赌都被阿祖戏耍。适逢阿祖的小猴染了风寒，阿祖向郎中赵七爷抓药，遭遇戏耍的阿仁想要找回场子，暗中将抓来的药材换成泻药。阿祖毫不知情，熬好汤药喂给小猴，小猴因此一命呜呼。没了小猴的阿祖愤怒来到医馆，痛斥赵七爷是无良庸医，还要动手教训他一番。岂料这赵七爷竟是隐士高人，一招一式尽显宗师风范，轻松将阿祖戏耍于股掌之间。阿祖本就想去寻找高手万人敌学武，如今高人就在眼前，自然是死缠烂打，请求拜师。赵七爷虽并未答应收徒，却还是允许他留下学习如何打磨基础。事后阿祖一想，便知是阿仁将药包调换，遂买来一包酥饼，向赵七爷要来泻药，将其掺入了酥饼中，前往武馆准备送给阿仁，报自己一箭之仇，顺便想要在武馆学武。馆主关二爷最喜欢酥饼，一把从儿子手中夺过，并准许阿祖在武馆习武。从此，阿祖白日在医馆磨练基本功，夜晚再跑到武馆学武，闲暇时与阿仁四处玩闹，日子倒也过得充实安宁。哪知某日平静的生活被打破，山贼闯入武馆，强行收取保护费。关二爷向来嫉恶如仇，挥拳将来人打跑。他自知山贼必然不会善罢甘休，召集武馆弟子严阵以待。山贼果然前来，个个持刀带棒，对方人多势众，武馆被打得溃不成军，只好前往医馆求助。赵七爷本不想多管闲事儿，但热血的阿祖斥责他贪生怕死，他便毅然前往支援。赵七爷的武功犹在关二爷之上，对付这些打家劫舍的毛贼自然不在话下。很快，贼头便带着手下仓皇逃走，临走前还不忘放出狠话，定会再次上门算账。赵七爷与阿祖回到医馆，却见满屋狼藉，似被贼人光顾。女儿被绑在桌上，丫鬟飘红也不见踪影。阿祖猜测飘红或许已被山贼劫走，就要与阿仁前去营救。关二爷开口阻拦，当务之急还是商讨如何对付山贼。赵七爷便叫阿祖两人前往寻找自己的师弟，却不知师弟已是自身难保。3名不速之客闯入师弟家中，为首的黑煞质问赵七爷的隐居之所，见师弟誓死不说，便叫2名手下围攻。这2人各自手持金刚圈和月牙刃，两相配合颇为难缠。师弟终究是双拳难敌4手，被黑煞一记虎爪捏断喉咙。刚要出门，碰巧撞上前来求助的阿祖2人。听闻2人是赵七爷派来，黑煞顺势承认自己就是师弟，跟着2人回到小镇。刚一碰面，便质问抢来的珠宝何在。原来他与赵七爷都曾是江洋大盗，却被赵七爷独自卷走珠宝。2名手下当即合力攻来，但赵七爷一身实力非比寻常，少熙利用金刚圈结果1人，再接连出掌将另外1人打致重伤。黑煞心狠手辣，见手下无用，直接将其打杀，一手虎爪拳凶猛暴力，不过数招将赵七爷打落水中，扣住脉门，逼问珠宝下落。赵七爷声称珠宝已经被盗，至于是谁偷走，一旁的阿祖2人想到1人飘红。随后赵七爷身死，阿祖2人为躲避黑煞的追杀，只好决定逃命。阿仁便打算回家取些盘缠，不成想当2人回到武馆，正撞见黑煞折磨关二爷，想要找出知道真相的阿祖2人。关二爷誓死不说，阿仁眼睁睁看着父亲被活活打死，阿祖为免暴露，只能先将他打晕。待阿仁醒来还想回去，也被他用狗链牢牢拴住。以2人现在的武功，回去便与送死无异。为今之计，只有去寻找高手万人敌，精进武艺，才能报仇雪恨。通过小道消息得知，万人敌最痛恨日本人欺辱中国人，2人心生一计，由阿祖假扮日本浪人，抓着阿仁就是一番痛打，打算在万人敌门前演出戏。哪知对方外出钓鱼，白费了功夫。随后2人来到河边，这次换阿仁来演日本人。
传闻果然不假，万人敌当即揪住他不放。悲催的阿仁又一次遭遇暴打，还差点被包成了木乃伊。但万人敌只是为他们疗伤，并未答应收徒。想要拜师，不如去找他的师兄钱可通，对方收徒上瘾，定能成功。只是钱可通神龙见首不见尾，却唯独视财如命。两人便竖起一根此地有银300两的旗子，大摇大摆走在路上。强盗也很给面子，将他们围住。不过数招，两人便被制服。强盗打开箱子，却深受刺激，只见硕大的箱子里只有3枚铜板。遭受戏耍的强盗将阿仁丢入箱子，将长刀刺入箱中，也刺激他。不想阿仁身体灵活，次次避过，便只好将两人扒光衣服泄愤。而这些人正是钱可通的手下。钱可通也不嫌少，美滋滋地将铜板放入自己的小钱箱，却发现此时阿祖二人前来，赶忙将钱箱埋好，躲在一旁。两人不仅在此找到了自己的衣服，还顺带发现了小钱箱。钱可通心急如焚，当即冲出。不料阿仁就是生生将银子吞下，借此逼迫他收两人为徒。无奈之下，钱可通只好应允。既入了师门，自然要考察功夫底子。可阿仁只会一些花拳绣腿，看得钱可通直皱眉毛。但他也并未放弃这个傻徒弟，而是通过类似踩房子的方式传授他一种步法，旨在训练阿仁的身体灵活性。而另一边的阿祖却比较惨，本想奉上一杯人参茶献殷勤，钱可通声称自己喝这种茶会梦游，借此戏耍了阿祖一番。阿祖哪会甘心吃亏，抡起拳头上前攻来。便在这看似滑稽的争斗中，钱可通将自己的看家本领螳螂拳尽数展示。往后10日，钱可通根据两人特点因材施教。阿祖身材短小精干，适合练习螳螂拳，钱可通便亲自教导。而阿仁手长脚长，更偏向于灵活，丢给他一只章鱼，让他自己琢磨。看着章鱼滑腻的吸盘，阿仁灵感突现，手呈八爪鱼状，张牙舞爪，身躯扭动柔软灵活。时间一长，竟然还真的自创出一套章鱼拳。经过数年修行，两人的武艺突飞猛进，便辞别师傅，踏上归途。待回到小镇，两人无意间发现飘红的身影，询问珠宝是否就是被他盗走。飘红带着他们来到家中，当场承认珠宝正是他所偷，说完还要杀他们灭口，手持2把匕首迅即攻来。阿祖二人念及旧情，一再相让，武功有成的他们自然不会畏惧。未料黑煞竟是随后跟来盗走珠宝，飘红上前抢夺，也被其打了个半死。仇人就在眼前，阿祖两人自然不会放过。黑煞本来对这2个小子不屑一顾，交手后才发现两人武艺精进，不时袭来的无厘手更是为他造成了不小的麻烦。愤怒之下，当即火力全开，两人不是对手，当即逃离，带着黑煞来到河边，被其一脚踢入河中。落入水中的阿仁仿佛觉醒了一般，使出章鱼拳，牢牢粘在黑煞身边。黑煞一时难以摆脱，阿祖趁机施展螳螂拳猛攻，在另外2人纠缠时，一招泰山压顶。俗话说乱拳打死老师傅，两人死缠烂打下，奋力将黑煞的身躯反向弯折，终于解决了这个作恶无数的大盗。